我无敌老祖又回到苍南大陆了，不知道我那神龙宗的小辈们都如何了。老大，你可算回来了，我还以为你不要神龙宗了。神龙宗是我的根，我怎么会不回来？小马，现在神龙宗建设的怎么样了？老大，自从你离开后，神龙宗一直都没有发展，我们都在等着你的归来。检测到宿主回归苍南大陆，系统升级成功，当前大陆一切境界重置，但是宿主依旧无敌，现发布第一个任务，振兴神龙宗。我去，你这系统居然又出现了。你们全部都去我开辟的空间内修炼，接下来神龙宗就交给老祖我一个人来振兴吧。老大，要不我留下来帮你？不用了，全部去闭关修炼，你们这境界留下来只会是添堵，有需要我会让你们出来的。老大，你说的这话就伤我心了。收徒任务吗？我堂堂无敌老祖，收个弟子不是手到擒来的。年轻人，无关你骨骼惊奇，是万中无一的修炼天才，你可愿加入我神龙宗？有我神龙宗的培养，你将来的成就必然非凡。你是不是想骗我烧鸡？年轻人，你莫要侮辱本座，本座身为堂堂一宗老祖，岂会在乎你这只烧鸡？不过嘛，入宗费肯定是不能少的。你还说你不是想骗我烧鸡？我问你，你来到这山脉是不是想找一个宗门加入？是啊，我母亲说修炼才有未来，才能找到老婆。可不是嘛，只要修为强大还怕没老婆吗？所以啊，本座如今就站在你面前，还是一宗之祖亲自招揽你，你还在犹豫什么？钱乃身外之物，有老婆重要吗？有修炼变强重要吗？仙人言之有理，那个仙人，你能先介绍一下你的宗门吗？本座创建的宗门名为神龙宗，顾名思义，只要加入我神龙宗，本宗一条龙服务，包你成神。真的？那好吧，为了我的老婆，我相信你。老祖，你确定这就是咱们宗门的住址？没错，私事陋室，唯吾德心。你大爷的，骗老祖！只要本座能教你修炼便足矣，何必在意驻地？成功收下一名弟子，奖励一次召唤机会和一次抽奖机会。激活任务，收满十个弟子，奖励五次召唤机会，五次抽奖机会。麻蛋，收一个弟子都忽悠老半天，十个弟子我得收到何年何月？对了，系统，召唤机会跟抽奖机会是干嘛的？召唤机会可召唤出诸天强者，成为宿主所创建宗门的人，帮助宿主教授弟子。抽奖机会可让宿主抽奖，所抽的奖品有宿主召唤出来的强者的体质、血脉、修为等等，一旦抽到可给宗门弟子使用，宿主也可自己使用。这么强的吗？不过我都无敌了，要体质、血脉、修为有何用？宿主，你当前的一切修为已经跟着这方世界的境界重置而重置了。麻蛋，系统，你这个坑货竟然重置我的境界，赶紧给本老祖召唤，最好召唤出一个无敌强者出来。恭喜宿主召唤到白云城主月孤城。月圆之夜，紫禁之殿，一剑西来，天外飞仙。叶孤城，见过老祖。不必多礼，神龙宗能有孤城加入，必将青云直上。今日若能逃脱，我飞舞必将尔等奸贼灭亡。这位姑娘，看你行色匆匆，想必是遭遇强敌，入我神龙宗可保你安全。反正也不一定能逃脱，不如搏一搏。前辈，我愿意加入神龙宗。飞舞，你以为你能逃出本侯爷的手掌心？乖乖跟本侯爷回去，本侯爷可以饶你一条命。我已加入神龙宗，老祖在此，岂容你放肆？本侯爷倒是没想到你不仅姿色绝美，竟还有如此心计。只不过你随便找了三个蝼蚁就想吓退本侯爷，是不是太小看本侯爷了？想动我神龙宗的人，你们找死！